中方坚决反对美国国会借涉疆问题干涉中国内政。美国一些政客反复借涉疆问题造谣生事，这是打着人权旗号搞政治操弄和经济霸凌，企图以疆制华，遏制中国发展。他们的险恶图谋绝不会得逞，只会让美国政府和国会在中国的信誉和形象进一步崩塌。强迫劳动的帽子非美国莫属，美国至今约有50万名从事农业劳作的童工，有24万到32.5万妇女和儿童遭到性奴役。过去5年，每年被贩卖到美国从事强迫劳动的人口多达10万。美方应正视并解决好自身严重的强迫劳动问题。我还要强调，美国政府对印第安人才是真正的种族灭绝。美国印第安人口从15世纪末的500万减至现在的25万，减少了20倍。时至今日，印第安人在美国政治、经济、文化、社会生活等领域处于边缘地位，遭受长期、广泛、系统性歧视。印第安人保留地面积仅占美国领土2.3%。印第安人生存条件极差，一些保留地甚至被美国政府当作有毒或核废料的垃圾桶。仅以亚利桑那和新墨西哥2州交界的纳瓦霍族部落为例，该部落约1/4的妇女和婴儿体内含有高浓度放射性物质。中国有句俗话：泥人经不起雨打，谎言经不起调查。新疆存在所谓种族灭绝和强迫劳动，是一个世纪谎言，但在美国却正在成为政治正确。我们对此深表遗憾。中方捍卫国家安全、发展利益的决心坚定不移。如果美方一意孤行推进有关法案，中方必将作出坚决回应。